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秒懂小生活。不论是1年不用的空调，还是用了一段时间以后的空调，我们都要定期进行一番清洗，这样才能保证健康和卫生，还能省下不少的开支。今天就教大家自己在家怎么清洗空调。首先关闭空调，拔掉电源，保证安全。在空调的侧面找到不太明显的凹槽，然后两边一起用力，就能将空调外罩打开。打开后就会发现里面的过滤网已经布满了灰尘，非常的脏，必须要进行清洗。轻轻捏住凸起的卡扣，用力往上推过滤网即可拿下。将另外一边的过滤网也取出，不过大家要小心一些，因为上面布满了灰尘。拆下来的过滤网先用清水冲湿，再准备牙膏挤上一些洗洁精，然后用牙刷进行仔细的清理，清理掉灰尘杂物。刷洗的时候要注意了，小心不要造成过滤网的损伤哦。刷洗完后再用清水冲洗干净。这样就非常的干净，灰尘污垢全都没有了。下面再放到太阳底下晾晒几分钟即可。晾晒后将过滤网装回去就可以了。这样空调就不会继续滋生细菌了。盖上空调外罩，继续使用空调。夏天过去那么久了，大家是不是都忽略了清洗空调这一点呢？赶紧在家试试吧。想要了解更多生活窍门，请关注秒懂小生活。我们下期再见。